来，老师来看一下王庆忠。王庆忠讲伊有实际各方面的问题。伊讲为什么一礼拜内底呢，实际各叶安呢快速变黄落落去，较早唔爆浆情形。罐头呢，伊个是用伊家己做的这氨基酸、龙鳞菌啊，个加肥加海草粉哈、哦。另外呢，叶片是喷哈、哦，用硒片、玉米素，还有萨奇多哦，包括菌状芽孢杆菌啊，个家己用的。自己做的这氨基酸啊，还有我们的海藻粉加肥，哇，用的还真多。哎，这个我也听到自制氨基酸啊，现在不啊就会有一点点担心啊。那么为什么说会有一点啊这担心啊？这原因是因为呢，比较你看起来哈，我那叶啊的黄哈。然后呢，这个问题哈、哦、就比较多，所以你是不是这个物件，这咱捌度过哈、哦？因为这氨基酸这些物件你在用吼、哦，咱这已经就足好料的啊。你自制氨基酸啊、稀释的这个倍数，可能是无度好啦哈、哦。我个人的一个看法是安尼哈。那么在这个叶啊这这部分呢，哈、哦，看起来有一点点像，但是个一撮来撮来哈，一画面撮来撮来，实在是。没有办法看得很清楚哈。我在播放这个声音，咱遐敢听得到？听无？听无？老师，你不用担心，没有听到。哎，奇怪，听不到。说真的，来，咱就以好朋友哈、哦，这是有机栽培哈、哦，然后以这个百香果呢，啊，这叶啊哈，这拢安尼有一点啊，这个超大超大哈。较担心的就是讲你用这咱。可能是进前是不是落雨啊，是安怎吼？所以你这是啊、这个疫病吼、哦，这叶啊这部分呢吼、哦，这应该是疫病的一个这个啊、因为你看起来就是这湿度上过头高吼、哦，湿度较高，叶啊有一个这个疫病。那么这个伫伊的当中叫滚水烫着吼，叫水浸着，叫滚水烫着这种的这情形的咧吼。那么，这你一定要稍注意一下吼，这个病嘛引起到这个根腐病吼，这软根，所以你也当用亚磷酸氢氧化钾吼，你做有机栽培，那么你也当用这亚磷酸氢氧化钾来给伊做一个这个处理吼。那么这一般通常是会当把这个疫病呢啊，给伊控制好势吼。那么在农药内底吼，农药内底有一个这个你四片有咧抓，一般疫病也是有效吼。有一个保护的这个效果吼，啊，亚磷酸氢氧化钾，够一个是这个什么啊，类似纯白链霉素吼，这种的一个许呢，你也当来啊，稍微给它喷一喷吼，这个也可以吼，这种嘛无什么问题吼，啊，不过呢，啊，不过就是讲啊，你咧用的这个许暂时吼，这内底吼，咱用的这侪物件，那么你用这个你家己做的这个氨基酸，你暂时先慢些用吼。啊，稍微停一下吼，因为黄叶吼，迄足紧的这时间的急速黄叶甲落叶吼，那么这氨基酸的一个这部分呢，啊，因为所谓这物件，咱将来唔捌出现着这种的这现象，伊的物件相当稳定，所以咱家己咧做这氨基酸的时阵，如果你那是发酵有一点啊状况吼，那么有小可这个厌氧的时阵呢，啊，有可能吼，有可能内底，因为咱这氨基酸吼。你既然叫做氨基酸吼，你应该是用真侪蛋白质类这些物件，所以这部分啊，有一个这个有呢，容易有一点啊，较有吼会产生这样的一个问题啦吼，所以啊，这底下当我咱好朋友呢，稍做一下这个参考吼，就是讲啊，这一定爱稍注意一下吼。因为你个翕掉咧，也较容易产生硫化氢哦，所以你喷起来迄个味呐，是有一点啊不同真正常。啊，你临工要用呢，可能迄个浓度爱降低吼、哦，你是不是浓度用了上过头高吼？那么这一类呢，这个会比较有一点点问题啦吼、哦。这大概其他啊，钾肥吼，钾、哦、肥这部分呢，你这个用量啊，不是较无讲真了解吼、哦。这喷后面吼，四片玉米素吼。哦这个有呢，这些东西哦，然后你有个用到赶快哦，又是自制氨基酸哦，啊，然后这个钾肥哦，所以这个氨基酸的这个问题呢，可能会较大哦，啊，那个稀释的倍数啊，过来就是讲伊是不是啊，在发酵的这个过程内底做不好些，因为即马这种温度足高呢哈、哦，
温度足悬的时阵，你发酵即个控制那无好势，就较容易出问题。之前阿伯啊，唔知即足严重的，咱有一位听友吼，伊种卜仔的吼，伫新港伊只兄弟啊，溪口新港迄附近咧种卜仔，原来真出名。啊，伊即个叶哪管吼，即个叶啊哪管吼，叶啊哪管呢？啊！伊发现讲奇怪，啊，进前无代志，啊，朋友摕一个什么物件吼，伊尾下较想着，讲哎，伊灌伊灌落，啊，规个拢去，啊，伊甲人甲讲迄酵素，迄足好用诶吼，结果呢，啊，我嘛感觉讲敢有遐厉害，结果拿去化验，啊，真的很厉害吼，也有一寡啊，即、這个比较特殊吼，因为厌氧发酵诶时阵，有当家一寡物件是做不无啊多去啊消化利用，所以你氨基酸吼，搁还。啊，多搅拌吼，曝气了吼，几工过你要用它来用吼。啊，暂时呢，这个物件你先把这个提掉吼，先把这个提掉。搁一个就是讲你用的一个这个钾肥吼，你加肥的这个量呢是几倍啊？这可能爱小计算一下吼。那么会出问题是这两项，其他这物件你人做伙利用，其实也。啊，没有什么太大的一个问题啊、哦，这无啥物款的这问题，咱真侪好朋友嘛是拢安尼用啊，但是就是这海草粉吼、哦，海草粉爱看伊是啊有发酵无发酵，还是讲你用的是对一种哈、哦？那么伊是不是这个乙烯酯伤过头悬？哦，咱较担心的是安尼吼，啊，所以这小注意者啊，这啊暂时先把这两项物件小提掉吼。哦那么，这个最小压一下哦，啊，玉米树啊，这个有滴啊叮当，那大概就没有，伊很快就会返回来，吼、哦，就真紧就会当回等来，吼、哦，所以这咱的这氨基酸的这个这发酵呢，有足大的这关系，吼、哦。但是就是讲，伫一寡这叶啊这部分呢，要稍微注意一下，是不是啊？有这个疫病的这问题，因为有。下骹迄个部分吼，啊有一部分诶叶啊看起来是比较像疫病吼，但是呢，啊这两种拢有这个可能吼，但是你可能就是啊这个氨基酸的这部分暂时先小停一下吼，你卖甲转后面，你灌啊你灌头灌较边啊咧，啊注意这个浓度应该还可以，但是你要用进前一定爱互伊充分曝气啊，充分不得讲你甲拉拉，比如讲你马你按上马仔尾啊马仔，啊是讲下晡尾落去灌，你早啊就好一直拉。一直拉，上好是进前讲到拉者，因为你甲拉打叮当哦，伊个空气有较交换较严重啊，万一内底然后溶解一寡进前啊发干的时阵所累积落来，即个一寡即个啊硫化氢啦吼，还是讲有即个氨啦吼，即类的这气体呢啊，有法多快速的这个排掉，啊，这特别对植物产生的这个伤害啊，无真济。啊，拢会产生这个肥伤，吼、哦，这尤其这样，医生咱咧做的时阵，如何了爱，如何小心，哦，这底下当我咱注意听众朋友呢，啊，你少做一些参考，吼、哦，小心一下，啊，若是有啥问题，随时啊，佮含咱保持着这联络安尼，吼、哦，嗯哼，好，那最后剩这一点点时间，吼、哦，好像要再看其他问题，也有一点点不再有搞哦，吼。剩三四分钟，这个两分钟就算了，好、哦，那么最后。这点啊时间啊，不啊是提醒着咱所谓这个空中好朋友啊，即马这温度真悬啊，温度真悬的热人吼、哦，咱你那是有家己做鱼精啊，做这个有机肥哦，啊家己有发一挂啥物物件吼，那么你一定爱注意，因为伊迄啊真容易变质吼、哦，夏天很东西真侪物件真容易变质。啊，变质上大这個问题，对咱作物来讲，就是这硫化氢吼、哦，就一点啊臭鸡卵、臭水讲的这味。啊，这种物件消化一点点啊，对作物有当时啊，就占袂掉。尤其伫这个后面吼、哦，啊，所以一定爱小心。啊，咱伫有这方面的应用的时阵，啊，你一定爱充分曝气吼、哦，就是讲家拉叮当、鸡拉两个安尼啦吼。啊，互伊即万一呐是溶在里面吼、哦，啊，有溶在这内底的时阵呢。啊，会当过来给伊这个吼、哦，啊，稍微给他这个透透气吼、哦，啊，透透气吼、哦，啊，这通常呢，啊的问题就会比较好一点点啦吼、哦，所以呢，啊，这底下会当我咱好朋友呢，小做一些参考吼，伫、哦、这个，那么另外就是讲最近哦，那是有一挂这个活动啊、哦，可能并讲像台南普龙啊、高雄地方，好、哦，本来咱是不是有一个，这个瓜果嘉年华什么款哈、哦？有一个这个活动啊，哈、哦，啊，这个、瓜果嘉年华的后礼拜嘛，哈、哦，那么甚至呢，大概在22号一款哈、哦，
啊，会有这样的一个活动啊，但是这个呢也都会可能会取消哈、哦，所以啊，我就挂这个活动的时阵呢，哎，对我查了一下台南改良场的这个网站哦，5月22号星期六啊，咱要办的这个瓜果嘉年华哈、哦，这种呢就拢会这个促销哈、哦，啊，一挂活动哈、哦，这种人呢较侪，比较人类聚集。啊，这所在哈，其实这两天哈，尤其明仔载哈，明天看指挥中心怎么说哈。关键啊，我希望呢，对对，这两天那是这类人数一直爆出来哈、哦，那么就按照以往的经验，其实就不是一个好事哈、哦，啊，不是好事，咱伫台湾呢，咱有戴口罩哈、哦，所以倒是这类隔离要搁还好，所以这类时阵哦，咱尽量。啊，一挂即个人多的地方，吼、哦、啊，尽量少去。啊，那总共啊，有一挂是被政府点名到，吼、哦，这所在啊，咱爱先自居家隔离啦，是安怎吼、哦？这不要隐匿，吼、哦、啊，唔通讲啊，我这有啊，就麻烦嘞。啊，我倘若藏起来，吼、哦，即、这个台湾吼、哦，连副总统，嘿，安尼吼，拢有法都报出来，你就知讲全世界套、全台湾套上面秘密，吼、哦，所以呢，一定要啊，诚实的即、这个。申报啊，当真老实的这申报哈，而、啊、且最主要就是讲人多的地方不要去啊，正常的这个过日子啊。嗯，